那么由这个原文，各位，这就是咱的一个真正较交代的所在。
哦，就是讲咧，世尊伫两千五百年前咧讲道是感觉有一伊个救出啊呐，伊个右手，哦，救出这个右手出来啦，伊讲有名金色，这个右手发出来跟金色的，什么金色的？是因为释迦牟尼无量恶趣经的一脉神经所汇集的这个手。所以就是这个手的微妙功能。那么这个镜头啊，亲像莲花，哦，伊讲手指如莲花，就是来摸这个女的病，哦，比较摸病，比较受气，就来讲啊，讲女的，哦，我护着你，我即马就甲这个未来天恩甲你护着你啊，护着你。但是当来是何五百岁的时阵，正月的时，你当中就是你爱来修护，把它全部不能断出来。那么底下我们各位先来解释，什么叫做火五百岁？火五百岁，就是因为你这个释迦牟尼，伊了解未来，伊了凡以后啊，这个正法的兴衰，伊该分做五段，一段拢五百年。第一个五百年叫做解脱坚固期，也就是慧学坚固期，就是讲你当中大家离佛见，会当接受到佛的引导，也无必要走正去。所以人间造福的人家，安尼就去修拢会成道，所以叫做解脱坚固地，也叫做慧学啊，智慧的慧，慧学的坚固。那么经过五百年后嘞，已经离佛已经五百年啊，所以那个五百年中间嘞，大家嘞透过禅定，透过禅定，再当来体会得到到底当时世尊讲这句话是什么意思。所以这个是伫释迦佛地讲。五百年到一千年中间，这样子呢，大家拢中一个合禅定，一个所在，一个体会了一个一个如来心法。所以，到即马目前地人一问，还阁有人一个讲啊，你一贯道吼，无咧做啥，你唔对啦。其实我来讲，单讲即句话人伊唔对，伊落伍一千五百年，已经落伍一千五百年，因为这一千。哦，这条是个世尊即身有手，犹如金色，微妙光明，无量恶趣经劫神经所摄，其肢状色如莲花，依摩尼力变，足如是然。汝力我护着汝，当来世何五百岁，正法的时，汝当修护佛法前果，莫令断绝。那么就这个原文。各位，这个是咱的一个真正较交代的所在。哦，就是讲咧，世尊伫两千五百年前咧讲道是讲到有三伊个救出，啊呐，伊个右手，哦，救出这个右手出来啦。伊讲有无金色，这个右手发出来跟金色的，什么金色的？是因为释迦牟尼无量恶趣经劫一脉神经所汇集的这个手，所以就是这个手的微妙功能。那么这个镜头啊，亲像莲花。哦，伊讲手指如莲花，就是来摸这个女的病，哦，比较摸病比较受气，就来讲啊，讲女的，哦，我护着你，我即马就甲这个未来天恩甲你护着你啊，护着你。但是当来是何五百岁的时阵，正月的时，你当中就是你爱来修护，把它全部不能断出来。那么底下我们各位先来解释，什么叫做何五百岁？何五百岁？就是因为你这个释迦牟尼，伊了解未来，伊涅槃以后啊，这个正法的兴衰，伊该分成五段，一段拢五百年。第一个五百年叫做解脱坚固期，也就是慧学坚固期，就是讲你当中大家离佛见，会当接受到佛的引导，也无必要走正去。所以当中接佛的引导，安尼就去修拢会成道，所以叫做解脱坚固期，也叫做。慧学啊，智慧的慧，慧学的坚固。那么经过五百年后嘞，已经离佛已经五百年啊，所以那个五百年中间嘞，大家嘞透过禅定，透过禅定，再当来体会得到到底当时世尊讲这句话是什么意思。所以这个是伫释迦佛地讲五百年到一千年中间，这样子呢，大家嘞拢中一个学禅定。一个所在，一个体会了一个一个如来心法。所以，到即马目前地人一问，还阁有人伫咧讲啊，你一贯道吼，无咧做啥，你唔对啦。其实我来讲，单讲即句话人伊唔对，伊落伍一千五百年，已经落伍一千五百年。因为这个一千，
哦，这条四五百个尺寸内底，这两尊是上边经过。那么经过这五百了后嘞，五百人不可刷，不可刷。五百多人坐到四年五无，所以人讲话呐，这就是用问的呐。到底你是五百还是？你嘛讲这个听看嘛呢？所以人讲嘞，就开始呐，个别。哦，一千年，这个是一千年到一千五百年，这样子叫做多元经过。这样子呢，就是当今下来上到上上的时阵。那么它经过五百年，这样子哪啦？有滴要当今，有滴要温习正庄正呢，有滴要温习，有滴要接受较侪众生，所以讲什么？修正区别，修正区塔。哦，这样子叫做塔式经过。因为哪，离佛众生啊，只有尊相法。哦，相法就咱相古一直相。相片的相，相法，但是讲呢，用个化学的影响来做信仰，所以人说呢，他啦、尿啦、屎啦，起特别多，就是看到佛，哇，阿就安尼一直拜一直拜，大家发心起安尼呢。那么经过五百年，这样子呢，我拜我拜佛啊，这样子呢就开始啊，叫做道尽成果时，道尽就是讲修正啊。这牌无多啦，咱这牌才有多啦，这牌千万个啦，咱这牌才是正宗啦。哦，就开始这牌每一牌，这牌每一牌，这牌工作一牌，这个教门工作个教门，这个道经经过。那么这个尾啊，这个后五百年啦。哦，从第一、第二、第三、第四个啊，第二这个最后那个哦，所以这条你讲，你这第五个五百年过了，这样子啦。大家讲要修吗？大家讲要修正，他都正法之道入去啊！你讲真嘞，就是你嘞，你得爱出来，啊那修好佛的进步不能转转咯。所以各位，咱今嘛所在佛的已经两千五百六十几年了，就是讲释迦佛的已经涅槃两千五百六十几年。转入你的英文是千真万确的，而且有真正的记载。哦，有一个真灵验，一个来容器呢。啊，这是第一个要咱够报告。第二个要咱够报告，咱就是提到这个《弥勒上行经》啊，内底就是这个释迦牟尼佛地主，真出名地主，这个优婆夷。有一天啊，听佛在演讲的时阵啊，伊啊心血来潮啊，伊就来问这个释迦牟尼佛嘛。哦，伊来问释迦牟尼佛，伊讲，师尊啊。你讲这个阿育多，阿育多就是咱女的个名啊。你直接翻译叫做阿育多，翻译中文叫做无量性哈。你讲你讲这个阿育多，未来的作为，如果啊，无你看伊做善，啊无你看伊修，到了伊是做来作为，好比一段姻缘啊。这个这个哇，门要真好哦，一种提点提点，恁大家注意听，唔是干呐，伊不会你听，大家拢注意听。哦，所以第二个来对啊，要说出一段因缘，哦，伊才讲的，这个你莫看这爱多哦，不是善根哦，无做善哦，这是伫起码过十二年后的二月十五，伊会等于伊个国家乡，恁看到买个讲着，伊会等于伊个国家乡的，来去涅槃哦，伊新知识，迄、那个东西上如千大业，上升就多是多天做天主，只要不起众生哦。哦，所以讲你莫看讲伊无做善哦，你莫看伊有一套伊特殊的方便修道方法。哦，这就是咱今仔日一贯地主为什么咱无讲到做善？哦，这就是伊个教授的宏观，咱较早来讲着。那么伊这个中间呢，伊在个讲啊，伊讲伊波利亚是弥勒菩萨啊，以未来世当为众生作大归依处。各位重点就是这样，这个弥勒菩萨。不但讲啊，伊登基都是多天咯，伊阁是未来是众生的大归依处，众生嘛是要有所解脱，众生伫即一间要登入即间，一定爱归依弥勒啊，叫做大归依处。哦，那么伊讲若有归依弥勒菩萨者，当地世人以无上多一不退转。各位，咱只讲咱的对答就是这样，这两千五百年前如来亲口演说。但是讲伫后五百岁，哪能归入你的地主为你的灌输人？伫迄个无上道，就是最高、最上、最妙这个法门内底啊，各当得着不退转。不是刚才讲入这个最高法门咯，讲入最高法门，佮退转倒转，安尼是无效呢？哦，就是讲，今仔日哪能追求你的
依照你的祖师的方案来修持，那么咧，会当以这个无想多得到无想多以外，各加保险就对啦，挂保险不退转。哦，这是伫佛经内底，你历上经中内底啊，也记载个真清楚。所以今仔日咧，咱一贯地主当中，你的祖师应允普渡三族，各位对咱家己有清净。不管外人安怎讲，对咱家己有经典，而且有经典的记载，含伫多少本经，今咱拢有甲咱报告。哦，咱证据咧，不妨家己会使去参考一下呢。哦，那么今仔日咱对了解目前是你的应允的时阵，哦，伊头了这两个例，咱了解是你的应允，但是到底是你的应允将来，咱是要去对，咱是要去对，咱大家拢讲不就立天，讲不等于不就立天。哦，那么到这个东西的地方，意思就是讲物质，就是讲个无限极，就是一个真逍遥的所在。啊，这个物质真逍遥所在，就是叫做不退转道嘛，就是物质极啊嘛。那么这几道就是，哦，那么其他的有其他哦，对咱生活有偏见的宗教，伊嘛是会把咱吓了。他讲故意，你信心里的招数啊。真正对来讲啊，你的祖师的多少天、多少程度是伫欲界的第四天了。你将来才到个欲界尔呢，你还无断轮回呢。哦，安尼你敢对？所以咧，咱有一般地主啊，也真侪哦，看到煞惊着。哎呦，我啊，这个欲界天尔。哦，那对面是个啥？啊，在做什么？在那个什么叫做世界？做什么？在在那个什么叫做世界？就是。而且我们各位来报告，因为你的他们的书信就是书信的这点，书信也就是书信的这，就是讲的，那么多人一个修办的过程，有人认为是在家修，在家修大家都有头路，大家都有职业，大家都有家庭，修到归工，修到要死的时阵，你有可能断欲望，像我们各位，你有可能把你的欲望拢断掉哦，无可能。那么既然你在归功的时候，你的灵性中带着欲念的质，而这个你的灵魂带着了欲念，你要招待，你才当了欲界天尔，你要招待，你带了欲念嘛，所以你早就早就圣经里的这点，所以都要办理，安尼有慈悲无？你今日阮这多地多地老伯一定叫你接来吼，我都叫办理哦，亲戚呢，请你今天话。要来做生意讲堂，唔知阿位，阿有证明讲，假如做你我到中山机场等你，你看我有足方便无？足方便啦！所以你的招数就是知影讲，咱要回天，咱要做不做转，依咱即时根本就收袂到，绝对收袂到。所以用伊无量劫数的神经来创造一个你的情况，对比这个所在，要给咱人不做转的所在啦。真正讲，咱来讲，甲地主地主，咱接受你就会给咱人不周转，咱就是咱的目的就到啊啦，就已经到啊。哦，所以讲咧，希望各位就是这样，按咱来清净咱家己。那么有什么记载咧？状况哦，我今麦就是讲咧，你来讲咱各位来报告，这个你的净土的属性哦。那么净土大概可以分作三类的净土。那么第一类的净土叫做究竟净土，达到某种究竟程度，或者你究竟哦，究竟净土。这个地点整个的就是讲的出乎来因积极无量善功德所表现出来一个用伊的功德，让披荫众生无灾无难，这个所在叫做净土。哦，这个是咧佛因所有佛当无所得出来善根，让积聚一个净土，这叫做地点净土。那么第二种的净土的，就是叫做他受用净土，他受用别人去用的啦。就是大乘菩萨因别某一世来在修行，但是因并无讲你是修来神经，伊无到得一个净土，无到得一个净土，这样子呢，就是由佛来得一个净土，来让这个大乘菩萨在那个所在享受，所以第二叫做他受用净土。那么还有一种净土，就是叫做方便摄受众生的净土，方便来摄受众生。哦，方便的摄受这个众生的净土。那么这方便摄受众生净土啊，伊就是讲有真个众生，伊发大善心，伊向菩萨道，如果伊修一世人，还不如善道，
伊即世人发生，即世人受到，但是伊还阁未上到，对嘛？可是我嘛阁予伊去出专轮，嘛退散是足可惜。毋过我予伊上，前个样子，我予伊讲办轮回，伊又阁无够济，是安那？所以咧，出一个方便的是正经正道，会甲你一直来正道，啊，再甲你教予你去去退散。万一个多些正道就十倍三倍，这个方便也是正经正道。所以就是因为有你的这个因缘，你才甲咱讲一讲，假使讲下早来修得道，修得了你发大善心，发欢喜心，下早来归功，照常登入你的净土。有你经发正欢喜心吗？已经发大善心吗？虽然你大善心啊，不过你都还袂去做，啊你就错在哪里啊？因为你大善心发了，照常登入，这是咱各位了解。你像讲。咱伫一贯道门内底，加下你讲一世修，一世成。因原因有根据，不是咱安尼跟人说哦，口头凊彩讲讲，甲咱骗出来。有伊个相当的依据伫遮，哦，就是讲咧，你下当得到你的祖师，甲你接受等于净土了后咧，你的祖师随着咱的释缘就甲你教，哦，就甲咱教好，互咱不退转，哦，所以这个是咧，咱今仔日对你的祖师修。一个修行的法门啊，其中之一。那么，尤其是这个你的净土啊，啊，相当啊，伊个观念就是，伫你个目睭起，因那一刹那呢，伊个关系伫迄个所在，所以伫遮要我们各位互相来呼应。假使讲你十岁开始修道，你开始修道，你修九十年的道，到九十一年，你来弯道拜佛，你看我笨无？无可能，因为你是九十年功德无够。那么话倒转讲啊，前面头先我讲的，今仔日修得多，啊修三工，啊出欢喜，啊就死去。你看会当转去无？同款会当转去，因为伊目标地爱发大雄心，大雄心，啊发大雄心。第二就是咧，你的净土有你的净土，伊要修的这个方法个法门，就咱留伫第二节。啊，一个这个三宝心来时，再来和咱各位来参透啊。那么这一个啊，就是为了向咱各位报告，这是第一点哦。以六净土的思想的第一点，方便的是净土。第二个思想就是讲嘞，十善百恶的信仰处啊，就是讲嘞，六净土啊是最善、最妙、福报最大的所在。这释迦牟尼经中嘛是安尼讲。哦，就是讲咧，释迦牟尼佛对印度人因大家讲，伊讲寿命多寿多天啊，十善百恶，性妙法处，日那住世一小节中讲说一生多处菩萨的百恶，就成就者不能相信。哦，这个释迦牟尼就该这个因在地处讲吼，伊讲这个多寿多天，伊要入世的众生有一定的目标。有他一定的目标，你达到这个标准，你就等于要收起来。其实咱公司，其实咱政府机关，你考什么款人员就来有一定的范围，一定的目标，不是漫无目标。哦，所以才讲啊，伊讲这个所在是收十善百恶人一段，最善最妙福报最大人一段，好个话好。哦，你的进度到底是好个话好？伊讲我做事就小节。来一定要卖讲别人讲，伊有讲你的净土的好处讲不完。各位，咱来讲一小个几年无？哦，哦，假设啦，出事十个就死，啊，经过一百年变十个就死。中国一百年变十二岁死，中国一百年变十三岁死，安尼伊就多少人啊？百万四千岁，哦，多少岁多少人啊？百万四千，安尼就一千只咯，安尼讲一半尔。啊，这个一百年人搁减一岁，搁一百年人搁一岁减减到人十岁，这人分安尼一去一转啊，安尼就一小节。啊，你看外父啊讲吼，不要紧啊，哦，所以。安尼，咱就讲讲哦，到底这个都是做咱偌好吼？咱怎么家己去想象就好，吼、哦？干那安尼用，咱怎么讲讲咧？都是讲偌好，讲实在啦，点偌钟就听我家己讲了啦。都是做咱众人出家讲，伊就是直接讲完。各位，咱今日来修密的净土，而修行之道，
咱讲起车路啊，讲起欢喜路啊，是不是啊？哦，看等当下咱来交通，给咱接过咱路啊，是不是？哦，所以，伊在讲啊，我来讲这个一生多数菩萨的报应跟十全果不能相称。那么，伫这个所在有相当高的解释，什么叫做一生多数菩萨？这单书文专门水毛讲，一生多数菩萨的就是生日不光。后日未来中间那个多数者，叫做多数菩萨。那么前日提供设下的善哦，后日是五十来七千万年的代志咯。这个中间爱人多数，这个多数者就是多数天主弥勒佛，就是咱弥勒多数。所以就是讲是灭道后，由弥勒开始多数，多数五十来七千万年。哦，当然，这有抓出入啦吼，讲是讲五十来七千万年，其实这可能是当时佛经的翻译吼，翻译成咱这边有一点出入吼，应该是五十七亿六千万年啦。那么五十七亿六千万年是西印度话啦，比咱中国话应该是五亿七千六百万年啦，你差一个零，因为印度没有万，伊是个十百千，十千百千千千阿的亿啊，没有千万，哦，所以差一个零。那么为什么讲五亿七千六百万呢？伊就是讲，咱念佛体，咱这个世间啦吼，就是讲伊个多出多天，一天多咱念佛体四百年啦。伊个一天多咱才四百年啦，伊个四千年，你个多出比较多住四千年，这都下念佛体啦。所以两个四八乘以三百六十乘以四千，多五亿七千六百万。哎，足够，哈哈，真够了，对不对啊？所以，这就是讲，咱这个会记得吼，你的净土，你的多数的净土，伊的好处就是讲，最善、最妙、福报最大。哦，这条讲用一节的时间都无得甲讲完。那么，第三，你讲咱各位报告，修你的净土，毕竟你的多数来修，哦，伊的好处是第一，就是讲咧，咱甲多数缘尽。威嘛真，缘真真，啊，威嘛真真。为什么讲缘真嘞？哦，因为你的招数伊个愿，甲其他个佛无共款。其他个佛伊要了十方个净土，多一个唔知。那么你的招数伊发个愿是干呐？要度阎罗地众生呀？伊个愿是针对咱发嘞，就是讲咱伫阎罗地界中，大家都是伊个度个对象。等于讲嘞，伊个电波已经送到咱家来嘛，像用咱咧看电视、电视台视、花视，电波已经送到咱门口来啊。只要咱听得准嘞，咱就看得到啊，咱就感应得到啊。所以你的招数一言相应，就是讲已经针对咱这个菜园，你度咱各位，你度咱人民的众生，你度咱一代众生，已经完全的精神趴伫这个所在，趴伫咱的咱的周围。只要咱讲啊，招数我感觉哦，你度安尼就缘就是得着，马上就接着啦。所以咱人家讲求道很简单，只要你顶住头，用财力来去求道，用财力来接受你的招数的修持。哦，就是因为我们已经拍了咱家，这个叫缘上根，甲其他的佛的缘哦，真远。伊唔是针对咱个事的，伊对别个所在、别个方向、十方的众生。哦，那么弥勒佛伊发的愿在这个所在，为什么呢？是来自毛佛经有记载呢，唔是我袂讲讲的哦。伊讲弥勒的本愿啊。哦，原来到因着有众生报因罗施，生就十善，若以你时乃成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哦。哦，也就是讲你的做出本愿啊，就是讲众生也是讲报因罗施，这是旧的翻译啊，即嘛生这个贪嗔痴啊。就是讲众生啊，咱把这个贪嗔痴改掉的时阵，我要伫这个人间甲众生当作成就。所以愿就发在咱这个咱这个念佛地，所以才能上界近嘛。哦，所以人家讲嘞，咱个命个做事啊，缘上近，那么缘个近嘞，容易成熟。咱过去过讲近水楼台怎么样？先得意对啦，咱因为缘个咱上近嘛，咱上方便成熟嘛。
哦，那么这个恩典亲像可比讲哦，伊安尼，亲像讲咱结婚的对象啊，多多是多，再来咱嫁嫁呢啊，啊就看到足水就介意，啊问人讲我就娶过，因为这个嫁嫁上好的嘛，所以这是朝上面结婚的哦，你见着老老这恩上金嘛，这这点人就这个恩啦，你这这亲家恩嘛，恩上金，上快成熟这个恩，所以就是讲嘞，恩上金。哦，所有情况，咱识别什么十八天瓜、几个天瓜，什么色叶界天、色界天、绿色界天瓜，去哩，把咱每个做出的情况，跑出来跟咱讲说哩着，这二二咱上进是叶界天内底第四天，跟咱上进，啊上进啊，你跟咱接受上进无？要最近啦，哦，所以讲哩，每个做出是每个情况，伊的属性就是讲，眼睛为嘛睛？哦。那么为什么来讲？因为你的招数啊，伊当时伊的规则书啊，伊的智慧，伊的不锐啦，哦，伊的妙智慧啊。你就是讲为度化众生，一定爱先接近众生，先接近众生，才有度来度众生。所以你的招数啊，就将伊的净土接近于欲界，离众生上进的所在。上进咱上好得修，但是虽然你说讲系见度人无？知道无？同款度无人，你多看一下济公师傅那条心声，忙啊忙啊，办啊办，好过哩。办无人多存疑讲，要办无人以外，是不是？办规划办无人以外，所以你做事啊，哎，不行。既然你们不来，怎么样？我去。所以讲，你整个都站在阴间，就是告于咱现在应用的不等。就是咱现在用的那个灯，所以讲咱每一个佛灯叫做你的净土。如果讲这个你的净土，跟你讲弥天那个你的净土，共用，共用就对了。哦，所以这是讲的伊可能上够近的一个所在。但是嘞，虽然你的净土识别阴间，相信当在，在不在？唔在，啊唔在了呐。啊，不爱家己这个人介绍啊。所以三成人各位办事员各位道心要出去做人，这就是做事的本怀。各位咱出去做人是做做事的工作呢，是做事的本怀，咱给推动出去。就是说众生不敢叫你的情况，你就给他介绍来，你就给他介绍来，他们咱的主心啊来介绍大家，好大家的就能取得这个你的情况。所以第二呢，就咱各位咱常常讲感谢做事的风俗，这是风俗的车吗？因为整个识别遥遥的所在，咱就当清净。因为阮嘛爬出出来，咱恶性识，伊就是阮甲咱爬个清净。因为为识个清净无大劲，搁来放伫人间，搁来用这个出去做人的这个制度，这就是做事伊的本怀，哦，伊的本怀。那么他跟一个师傅听阿叔嘛讲啊，因为做事为甚无做善吗？咱各位你慢慢来体会伊的姿势，伊的姿势就是讲坐了要坐起来，第一个动作嘛。是不是这款动作？你注意哈，你是不是咱坐禅坐趴掉的？啊，最后要坐起来是安尼子的，就是那一个动作，哦，最大的一个动作，就是讲的，是你的英文，不是多阿坐啊，所以你的无是禅定，哦，六多万年是你的英文来的，六多万年的禅定来注意，这个动作，哦，伊的重点，伊的休息，无同款的所在，这个所在，哦，所以后边的只要甲咱讲一讲，既然今日对你的东西有这么好。哦，这里一个好处，哦，方便一收，过来啊，定金、违约金，过来就讲，最省、最妙、福报最大，不但干那安尼了，你的净土啊，伊做第一好，较好的所在就讲，伊方便修持，哦，伊方便修持嘅，哦，为什么讲伊方便修持咧？因为这个是祖师伊修办的方式。他的风范，他的风格。那么咱今仔日要做着你的灌输，当然咱要随着你的风范。可不，咱今仔日你来去美国生活，你一定要接受美国的法律，你一定要承认他的法律，接受他的法律约束，你才能做到这样咱安顺。同款，今仔日一个外国人要来到咱中华民国，伊要接受咱中华民国的规律、生活风范，伊才是这个所在带来的存在。那么咱今天要做这个你的祖师的灌输，咱也是同款啊，一定要掌握到祖师的宏愿，一定要掌握到祖师的本怀，咱了都发切合祖师的心，
这个周书的义，咱这个所在，你知道咱主宰那个周书先有一个平和贯彻啊。哦，所以讲呢，咱来个看这段因缘啦吼，这一段因缘好多有大家个介绍过，咱怎么把这个原文来念给咱知？因为因缘不修善根，不断烦恼，这两点是咱觉悟的特性。哦，就是讲这佛啦，这依波里来问这个问吼，讲世尊啊，你讲这个阿育陀动持动作佛，但修行不修善根，不断烦恼。啊，佛你对讲这个人生活无疑，修行临终到底要生在多一个国土呢？佛则甲这个依波里讲吼。出人将近十二年后，命中必得往生，都是得天上为天主。那么祖师为什么会分这种呢？会方法呢？哦，为什么会分这种？因为什么又不修善根，不断烦恼呢？哦，就是因为祖师伊早讲，伊将来要修持七条归空后2500年，这中间掉个伊要来要修这中间啊，已经叫做正法入去啊。这个时阵呢，这个五毒世界，这个五毒世界的众生啊，啊，伊的修行本身拢是福报，本身拢福报啊。所以，伫这个五毒世界，你个修行的人啊，一定要加强伊这个福报，一定要加强伊福报。所以，加强伊这个福报呢，记住，所以伫六道内底啊，有咩个招数地方，咱知影六道就是布施、持戒、忍辱、精进、禅定、地位，所以在迄个啊，禅定、专家。化精为动，出力行功，出力立德，出力行善事，这个也好，每这个也好过。这就是祖师以修办到一个真特殊的方法，以真特殊的一个风格啦。哦，所以咱今仔日，咱蛮少有讲，哎，来去来做一挂善事。哦，会叫人讲，哎，讲起来出力度人，哎，讲起来出力款式，哎，有伊相当的根基啊。哦，啊，所以咱也知影了啊，咱就啥，啊，伊做这工作是，这个祖师伊啊，哦，有温合祖师的本来，所以咱做了啦，会正，自在做了啦，正欢喜，所以做了就正圆满。所以即马不管讲党政各界，主人一贯道都是讲正肯定、正赞叹。哦，为什么呢？哦，有真个足欢喜啊！哦，亲像迄一天。刚才大家几个教授带丹麦、挪威几个外国的这些教授去咱道中心访问，伊看到迄个场面遐尼大，伊看到咱迄个这种情形，伊就问讲：啊，恁伫遮服务的人薪水安怎发？第一，你考虑你薪水安怎发？咱拢在讲，完全拢完全义工牺牲奉献，因对听了一点了，马上记起来作肯定。哦，因为咱一贯都大家，伊就是讲。牺牲的奉献，只要我都做到这完成啦。你若讲一天1000块呢吼，咱人的心态足奇怪，一天赚你1000块呢，要偌久啦？凊彩啦，马马虎虎啦，先写来讲。但你主要就是无揣钱，发你上网，安尼来做哦，大家就是做到死的，大家就是做到完成的，比到完成的。所以这一点嘛，咱做出来工作非常的完成，非常的完美，就是呢，咱大家已经切入做事，提着欢喜心，提着精神。一个欢喜心，一个报喜，一个欢喜心，一个精进。哦，像今天你来家，大家欢喜上满，大家都精进，对不对？哦，并无讲啊，这样排掉，讲爱出来无出来，煞袂容易，无这种的心态。哦，大家拢是呐，真欢喜的心来，所以大家咧会学较精进，啊，学较精进咧，咱就会啊，会啊了。咱是咱学的，赶紧来得去度化众生，所以咧，咱的这个传道的意识会散布很紧。当然。这就是每个做事的方式啊，有伊的原因伫咧呢，唔是咱搞呢，哦，不是唔是咱搞，是做事的原因伫咧指引，做事的原因伫咧甲咱推动了。哦，所以你莫认为讲是我搞呢，我等于报告的是我搞，哦，我开三间店也是我搞，那是做事的原因伫咧甲咱斗杀、斗推动，今仔只有哪得到安尼的事情？哦，所以讲咱爱知影吼，假使讲咱今若无出去度人，若无出去成功，咱咧，干阿做阿禅定来讲，叫做落入修行。修行法，那么这个修行啊，上关系到德智慧，就是叫做声闻跟德智慧。在这个十法界里底，咱拢在地界畜生，哦，地界五鬼畜生，过来阿修罗，过来人天神，声闻音觉这里，哦，以这个天神加这个六凡，四圣就是声闻音觉菩萨佛。那么在这个声闻跟音觉，就叫做修行。修行跟大乘差在多。就是讲自修自了，这款呢叫做修修行，
那么这个修行的人义无功劳，有德名无功劳。那么什么叫做大乘呢？大乘就进入菩萨去啊。那么进入菩萨呢，到底菩萨要做两件工作，各位你也体会出来。那么你就能够再坚定咱今仔的修道法嘛？因为如果将来的记载，菩萨，你若修两项工作有做，你就叫做菩萨啦，进入菩萨的境界。第一，稳地，运用你的地位上求佛法。第二，你求得佛法，稳地下度众生。这两项工作有做叫做大乘，小乘就是稳地上求佛法尔，修个地尔。大乘就是讲用你的地心去度化众生。那么请问各位，我们救了无？有，那么我到。